说这个速写呢，我们要把它的线条抽出来。人的形体，肯定有线条。那么说画中国画的，画人物画的，画线条画的，要能够要敢于，要精准的，要非常传神的把形体的线抽出来。画的既要肯定，又要随意。这形体都是有限的，我们要保住这个线。中国画也是一线造型。今天简单的画速写。